怎么样，爸爸？这不错吧？啊？没声音啊？能听见吗？听见了，现在。听见，但是我听你声音太小，等我调一下声音啊。啊，你那个声音大一点。等一下，等一下。没那个。这个就不要上网了，我们谈这个谈工作的事情，不要上网。什么事情？这个没多大意思。你想谈什么事啊？哦呦，这个听不见了。对呀。对啊、可以谈索罗斯，可以谈这个达这个达那个对冲基金最牛那个是谁？像这个乔像 bridge 那个，还可以谈这个黑石，那么就谈他们的一些投资策略。对这些东西谈话过程当中呢，那么就让他们能学着很多东西。对呀、啊，然后呢，他们就想这个。我跟你这么说，这像这些节目是唐先生，别人还真做不了，就只有我们这种人才能做。对呀、啊，他就是说，你要投资的话，你首先要从大师学习嘛，对吧？就是你比如说谈巴菲特的这个投资理念、思路，巴菲特的生平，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名人可以做一到几，你比如说1到2期或者3期这种节目。从他的生平，那么到他的投资理念，到他的投资 performance， 到他的投资策略，对吧？那么这些方面全都谈完了以后呢，那么这种节目就非常有意思。对，顺便我们再加上，我们后面有一个 YouTube， 他所有的视频讲话全都搜集在一起，给大家老百姓看去。对，再加上他写过哪些书。然后哪些书里有包括他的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对，哎，你说这个东西有没有意义啊？是，那是非常有意义的，那现在说观看量肯定不少的。他就是要看看你对这个像巴菲特也好，索罗斯也好，他们的对吧认识，然后呢你的理解，然后呢你是怎么应用的？这个是关键。关键是什么呢？关键是我们对这些说句实在话，别的人他不一定能看懂。对呀、啊。关键是我们能看懂，我们不光能看懂，还能讲出来。对，还做。让大家这个深入浅出的，让大家能学到东西，对吧？对。这些东西能讲的多了，这股市上的这个你比如说我们可以再做一期。像禅中所禅的这种东西，禅中所禅的这个东西那就太牛逼了。说句实的话，就是一般做交易的人，我们可以谈几次。网上也有做培训的，但是真正能讲好的没有。那个、我跟你讲啊、嗯，有一个最会讲的呢，就是叫李永乐老师，对吧？嗯，他呢就是看书也讲，他呢。你觉得他什么理解啊，他可能是四处乱扯，但是呢大家都喜欢听。你看他那个点击率啊，一搞他可能不懂生意，他可能也不懂投资，他就对吧，到哪里找点书看看，然后呢就给他讲，然后呢他讲的那些话题呢都是投资人呢感兴趣的。你知道这个吗？唐先生，其实这个东西很简单。我为什么说很简单呢？就上网上搜索 trading stocks 和 investment， 那么把这个搜索出来以后呢，按照这个点击率排序，对，点击率最高的看它起的是什么题目，对，那你也就是说它这个题目是很吸引人的，对。然后呢，我们就按照这个题目来做，对，是吧？这个，你这个东西，现在网络时代，你这也像理论论，这个他还不是最高手的，就是在网上搜集那些最好的，我跟你讲啊，点击量最大的。我跟你讲啊，在北美这地方呢，我这两天呢，就是跟你讲的一样，我就在做这个事情，去看谁的点击率是最高，什么东西人们都最感兴趣，对吧？对啊。
因为我最近呢一段时间呢，开始的时候呢，我就搜索了那些叫什么贝奇啊、什么拉拉呀、啊，讲股票的，对吧？那有几华人的讲的太浅了。对，他有几万的点击，那已经不错了。后来我一发现呢，有些地方是十几万点击，然后再一搜索呢，就这一百万点击了。哎呀，就是这个你啊。有很多的，我这个我看看啊，我给你，你让我晒一下这个什么，我给你一个这个看一下我这些。我跟你讲这个，你看啊，这个我跟你讲的几个啊，我跟你现在还是我现在、啊。我等一下啊，我拿一个账号，拿一个另外一个账号里面的对。另外一个账号里面，你看我这至少有几百个这种，我给你看一下这个。你看你现在的吧，我现在也可以啊。我是你的你筑墙，你不筑墙没法睡。慢点，我给你筑墙。嗯。可以了吧？我看看啊，可以了，可以了。我看睡哪个屏幕呢？睡这个。你看见了吗？看到了。嗯。深圳一。等一下啊，我这个哦，在这呢。那个，你看，我们能讲的东西多了，这是一个文件夹。你现在讲马云的，马云的不得了啊。啊，马云，我们也可以讲讲马云，这就是这是一个小文件夹里面，这不是巴菲特是吧？对。这是这个人也是个牛人，叫吉米Simms，这是一个数学家。嗯，然后他在华尔街上他的业绩比巴菲特还要牛，这是一个人，这是 Ray Dalio， 这是对冲基金 Bridge 这个 Stone 这个老板，这是最牛的对冲基金的人物是吧？哦，那么这是一个文件夹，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做这个 Venture Capital TD 价值投资的。价值投资的我里面的很多东西，对呀、啊，对于普通老百姓来讲呢，他就是要搞价值投资，对吧？长线嘛。那个还有这个，你比如说 trading， 就是做交易的，对，是吧？做交易的这里面有83个，其实我这个很多，这有些呢是我放到我的库里是别人的，后面还有很多呢，是吧？嗯，你看这是 hedge fund 对吧？嗯，这是 financial entrepreneur， 就是这个金融企业家的。这是有专门的石头不会吧？以往金融企业家里面这不这是Bogg 是 Vanguard 的这个创始人。加一两个就加不进去。building， 那就在看有好多东西在里面。building the business， 那个东西会自己去走。其实我们可以做很多事情的，这个 portfolio theory，、啊、这是还是放的 entrepreneur， 我们不仅仅讲这个 financial entrepreneur， 当然是最好的这个题目。对，你是搞投资吧，你就要讲金融企业家。啊，对啊，这 financial entrepreneur 这是最吸引人的了，对吧？对啊，你这讲那些企业家的事情他搞不懂的，并且呢，企业家这是最牛的指数基金的创始人，对，那个老头子，这叫伯格吗？不是，是吧？对，这个人已经去世了，他是最牛的这个指数基金创始人，你看这是。这个吧 ，Interview， 这是 Buffett， 这是，Gates 也算得上是这个金融企业家 g
盖茨不仅仅是企业家了，他投资相当厉害了。他到后面的时候，你知道吧，都是就是当公司做大的时候，到了全球的时候，他资金量大的时候，他就是金融企业家了，他不是。他自己现在以投资为主了，不是做企业为主了。对呀、啊，他就是收购企业嘛，很多都是就兼并嘛。他打得过你就打、啊、打不过你就。而且盖茨的投资能力绝对超过巴菲特。盖茨投资的都是创投性质的，巴菲特都是投的那些老东西，没什么用的。不能是这么说，巴菲特也是投资的，就是像 Costco 啊，巴菲特那些什么，像什么这个之类的，他投的多。但真正的对，巴菲特是老牌投资。现在最牛逼的就是像这个盖茨这种就是牛，那真的是牛人了，那没办法。他投资的他是创投，他创投，他你别说他是以创投和价值投资相结合的，因为巴菲特他不懂科技，盖茨是始终站在科技的前沿，对吧？对，一样的。并且呢，他自己有个平台，他投资什么项目都是收购到他的平台里面去了。对吧？他有个东西，他不是简单的投资。所以做一些这些东西呢，有可能会成为一个品牌，而且呢，有可能因为别人说不是我们自己吹啊、嗯，别人很难做到我们这种程度。那是。这个，然后呢？我上次写了一篇文章，叫《巴菲特的秘密》。股神巴菲特的秘密，这就引起了轰动的，看的人特别多。这种谈话节目呢，有可能比较好。现在自媒体有这么两种，第一个自己说就太单调了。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说了没意思，你只是没激情，对吧？又没有讨论，因为这个你像有人，你要有人关注的话，那就打架他都有关注的。所以，哎呀，所以我们可以那么做这个节目呢，要有个计划。你呢，搞一个计划，我呢就配合你，好吧？然后呢，给你一点点评。要有个计划，还有一个事情必须做的。我们关键是，哎呀，我看看啊，等一下啊。我们这样，你讲呢，你反正按照你的计划来，我呢就配合你，然后我讲呢，按照我的计划来，你就配合我，我们两个一聊。我们要有个大纲的，每次讲以前要有一个大纲，可以有个大纲讲什么东西。当然我们也可以慢谈，但是慢谈的效果不会好。那么讲要有一个大纲，然后呢，那么讲的每次讲的那么。达到的目的啊，包括这个别人能从里面学的东西，要有一个大纲的。对那些要搜索很多资料。你比如说我们谈 mask， 那么我们就要把 mask 的这些视频啊，这些东西啊，基本上都搞。我跟你讲啊，伊朗 mask 这个事情，我最近一看啊，他那个点击率，他那个里面的东西太多了，对吧？对啊。那就可以做一期 mask 的嘛，对吧？对呀、啊，这牛逼！企业昨天，对呀、啊，我昨天看到他讲的那些，对呀、啊，我听他讲的那些，那一个采访，一个采访就几百万，他的生平、嗯，他的思想，包括他现在从事的这些东西，那么包括也可以谈一下他的股票。那么哪一年是什么样？啊、哪一年快破产了，对吧？对。然后什么样的原因？那么又重新起来，现在成了全世界，他已经是第二富了，对吧？对呀、啊。破巴菲特他们了。对。所以呢，就是说这些东西呢，那么就要有一个要有一个纲，谈的时候呢，那么围绕着这些纲来谈。对。嗯，那么就是说他先谈什么样的人呢？再一个后面呢，后面我为什么说让小陈过来呢？后面我想应该后面的东西呢，应该就是说把他所有的视频全都搜集的一个库，一个文件夹里面，就是在 YouTube 上。然后呢，谈完以后呢，我们就推荐这些
推荐这个网站，新的网站。那么这不是个这个新的网站，而是说这个 YouTube 上这个频道，那么大家就可以去看，他们肯定会去看这个安拉马斯克的他这些视频去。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在前端有讲话，后端有视频，对吧？ YouTube 逐渐慢慢它就起来了。那么第二个这个类呢，那么你比如我们可以谈巴菲特，那么巴菲特有巴菲特的视频，全部视频搜罗清楚。那么第三个呢，那么甚至我们可以在推特上在推特上发一发，然后呢就是这些都全用起来呗，把这些媒体全用起来，时间长了就会成为一个品牌。但是这个事情要做好，包括我们每次谈的时候呢，那么要穿着西装啊，要这个环境要稍微好一点啊，整理整理，对吧？这些这些细节方面都要注意。这个然后呢怎么去推广，那这样去推广，这个推广其实也挺容易的，现在有群，有这个 YouTube， 有这些各种各样的，只要我们做得好，那推广起来你做得好，传播就比较快。关键是第一我们有资源，第二我们讲的有深度， 对吧？那么你这个东西一定要与众不同，或者是做到 number one， 那么这样的话呢，他这个将来他就厉害了。原来想超越你的话呢，光有资源不行，我们还谈的这些东西是非常关键的，你知道吗？对，是谁谈，这个很重要。首先跟你讲啊，你要谈的对象是谁，首先你要知道你是谁， 对吧？然后你要谈的对象是谁，然后呢受众是谁，对吧？他们听了以后会怎么做，这个是最重要的事情， 对吧？假比方说我要谈这个伊隆马斯克，我以前的时候我以为只是说他搞个什么电动汽车，我也看到这个街上的电动汽车也不是很多，对吧？这是传奇人，所以我就没有不是没去研究嘛。我昨天在多维上面看到那篇文章，就是说伊隆马斯克是什么样的一个天才，我才发现哇这个厉害呀。他是如果他的股票涨不上去，对吧？翻不了十倍，他不要钱的啊。对，他的职权是没有用的，明白吗？对。所以呢，他就是这个赌了就打得大，他觉得他对自己有信心嘛，对吧？啊，这是这人这种是天才，那没办法。这个真是他已经是，他就像那个Steve Jobs 一样，这种人都是。他比乔布斯还牛，说句实在话，他乔布斯，那将来这个苹果的特斯拉有可能要超过苹果。我说句实话，不是这个特斯拉有可能超过苹果，有可能。对呀、啊，他现在讲了嘛，他说特斯拉可能这个伊隆马斯克是第一个这个亿万级的富翁，就是万亿级的富翁。对，吧？那你要说这样的话，那我们还搞什么呢？我们就谈这个东西，然后就买到他的股票就行了。那我以前的时候，我在2004年的时候，对吧？我们参加北京那个上海那个巴菲特财富峰会，其中有一个朋友呢，他呢就是一个基金经理，他就是跟人家跟投资人谈的就是买巴菲特股票，他也搞了几个亿啊。你说还费什么劲呢、啊、就是把投资人输了以后把钱都放他那里，放他那干什么？他就买巴菲特的股票，对吧？你不是说巴菲特牛吗？他就买巴菲特股票。因为当时的时候呢，因为巴菲特的股票比这个 SP 啊，就是那个指数呢要大概要好的一倍，对吧？他就是买了那些龙头的股票。巴菲特已经10年多没跑过指数去了，他现在的业绩很差。最近的十多年，他是比指数差多了。所以那天呢，他就告诉投资人，就是最理想的办法，就是买了股票指数，就是 SP500，因为他都没有跑过啊。你说你还要做什么呢？对吧？有几个经理能够跑过指数的呢，对吧？因为很简单，这十年来跑得最快的是纳斯达克。对呀、啊，纳斯达克这个巴菲特又不懂，所以他就跑不过纳斯达克是肯定的。
对，对吧？他单独、这个、单独是跑不过纳斯达克，那是肯定的。问题是，他没有跑赢五百强，对吧？因为怎么呢？他以往都是我们的唐先生，我们这次不谈这些细节的问题，这个可以做一些、做一些我们谈个宏观的问题。做一季节目，就是我们想做什么东西，怎么去做去，然后这个 team 如何来完成这个计划，也就是说我们要有一个 project。 对这个 project 来讲呢，那么谈巴菲特从这个左右谈，就是巴菲特的这个好这个牛的地方和巴菲特不牛的地方，这十年我们都可以做两期节目来做。对对对对，所以这个是我们现在呢，因为第一啊，我们刚开始用这个 Zoom 视频，对吧？啊，我准备申请一个这个收费的 Zoom 视频。Zoom 我跟你讲，我现在呢，你怎么个收费的视频？你要搞网站还是用他们的网站？Zoom 的视频 Zoom Room， 我申请的是收费的 Zoom Room。 因为 你搞视频的话，因为你这个唐先生对讲没问题，三个人以上，这个 Zoom 就只有40分钟。我跟你讲啊，他是这样的，你只要是那个的话呢，40分钟没问题，你交点钱就够了，对吧？这十几块钱一个月嘛，你要能赚到钱，那是 who cares， 对吧？啊，对，是吧？嗯，他那不贵的，你说你交十几块钱，他就可以给你500个同事，对吧？好像没有时间限制的啊。现在是200加币。现在你像我们两个这么聊，我们不是聊了一个小时嘛，两个小时都聊过了。这个都两个人没问题，两个人用不着的，开会才用得着。对。你要收费了，哎，你要收费。假比方说你是就像演讲一样的，你要搞到100个人了或者500个人来听了，那牛逼了，哈哈。那你不收费都没关系，我跟你讲，找你的人投资的人多得不得了，你根本就不需要收费，那投资人就喜欢你的人肯定有，并且很多的啊。嗯，那你说还要收什么费呢？收费的人都是赚不了钱的人，我跟你说实话吧。啊，假比方说我跟人家讲投资，然后呢我又给他收费，我肯定是在市场上赚不了钱，我就收费嘛，对吧？啊？哦，对。谁赚的钱还收费啊？你像那帮的100万，赚20%，对吧？就20。哎呀，我跟你这么说，那你看这上周哪一只股票没涨个6-7%？我那天跟你，唐先生，你还记得我那天跟你说大麻了吗？对呀、啊。大麻那个 ACB 第一天跌17%的时候，我让大家，我说唐先生，对对对，最好的季点到了。对呀、啊。17%，第二天就涨了10%几。那你那天讲的太对了吧？我那天讲的对吧？对呀、啊。所以呢，唐先生，你知道吧？这个板块思维太重要了，因为它是一个板块在洗盘，你知道吧？对呀、啊。板块它要把这些不坚定的粉子要全洗下去。对。所以它跌了10%几。前几天那小伙子问我：“哎呀，这个止损。”我说：“你止损什么？”那个时候应该加进去了。你在别人止损以下买股票，你就牛了。对，你那个止损那个破玩意，它一般都是设个10%。对，10%那一天它一定会达到10%几去。对，要让你所有止损的人都损着出去。对，你损上5次你就没了，没命了。这唐先生，我跟你这么说吧，你用止损这种办法去投炒股票的，永远不可能有大成功。对对对，我跟你讲啊，一个呢是第一呢，就是我们可以通过这样一些，对吧？哦，这个高手这个视频呢，给大家介绍一些投资的经验，就是知识，对吧？不，我谁第二呢？我看看你看看小陈能联系上他吧，让小陈过来，我们还得做点其他的，不仅仅是光谈话的，你得给他提供资源的。我要做就把它做成一个大不不。小陈的事情呢，我们先定个时间，明天后天哪一天都没问题，因为这个时候你不能临时就把人家喊过来，这个就不对了嘛。嗯，对吧？你先呢说好了。再一个呢，就是再一个啊，是这种谈话节目呢，应该做好了以后，在华人圈我们就可以说句实在话吧，我们就牛了。
就扭到了。因为我们在那里留了以后呢，假如说我，你知道我想干什么呢？为什么我用这个视频呢？就跟你讲一样。第二呢，把我们的知名度再打起来。第二呢，这个事情呢，就是我们告诉你，就像你昨天讲的那个股票一样，今天掉了17%了，同志们，你怎么办？冲进去还是走？对吧？这个是肯定冲进去，哎，然后第二天早上一下涨17%，那你牛大了，哈哈，对不对？就像我一样，今天这个股票，我跟你这么说吧，我最牛的一只股票是，在中国它是不是有涨跌停板吗？对，就是10%啊。对，我三天挣了27%。哪里？我告诉你啊，我认识一个朋友，你知道吧？我是从跌停板上买的，第二天唰又上了涨停板上去了。你这个人啊，长远来讲得懂价值，不懂价值在这个股市当中很难生存。你不敢买啊，他跌停板上你怎么敢买的？但是买了以后第二天接着涨停，他妈的，你说这就是价值。反正不懂价值的人没法在这个市场上生存，你不知道底在哪里。他们就是他就看到那个。他就看着那个价格这个变化，他就害怕嘛。他没有底呀、啊。心里买东西，你就是究竟是买了些垃圾呢，还是究竟买的新的呢？他心里没有底呀、啊。对。单看价格没有用的。对。最终的核心的东西就是价值和价格。对。这两个东西是你长期生存的基础。如果说你如果不懂价值，又光在那价格呢，又在那乱来，对，这些小孩现在是吵着玩儿，你知道吧？对对对，他三年下来能生存下来，我看很困难。原因很简单，他们不大懂这个价值这个东西，要是不懂，长远就有问题。这个美股现在十几年还没有熊市了，一次熊市，我跟你讲了，很多人就把大家打下去。对你没有，就是你刚才讲的对了，就是你对市场没有深入的了解。对啊，不懂这个价值，就不懂这个全面的事情的话呢，也是很难生存的，对吧？你就不知道这个东西的 value 在哪里，方向在哪里，对吧？其实我们就是吃的亏多呗。啊、我实际上买的这种，就是说这种破产股，我也买过不少啊。我这些破产股也全都归零了。哦、这些东西就是长远来讲。嗯。我买过至少有4-5只破产股的，那么这些破产股都给我归零了，归零了以后没有关系啊，我挣的比赔的多就行了呗，对吧？再说呢，我也有选择，你比如说现在它已经涨了1倍甚至好几倍的这种股票呢，对吧？我跟你讲、啊嗯、很多人呢，就像马云那天讲的话，有句话就是对的，90%的人呢，他就是不懂，然后呢一受到挫折以后啊就跑了，对吧？对啊，他没有定力啊，没有定力，他没有定力。对，他没有定力嘛，所以的话他弄一下就走了，亏了就亏了。像我们一样的话，亏了现在亏了，对吧？我们坐得稳，对吧？站得直，对吧？等到时间我们就涨回来了，对不对？那人家是走在那，就你怎么能亏呢？啊？亏不正常吗？那一下股市上，巴菲特买那航空股，不都是亏着出去了吗？对呀、啊，买那石油股，50多块钱买的，到最后不就是到10块钱了吗？就像他怎么不亏啊？对呀、啊，在市场上谁没亏过钱呢、啊？没亏过钱能赚钱啊？啊？关键是长期能赚钱、就是。对呀、啊，你关键问题人能搞得住，你一时一世，对吧？一个账号亏钱不算什么东西，对吧？不能把这个东西上纲上线去搞，对不对？这个是很正常的一个事情。如果你要说啊，一亏了跑了死了关掉了走了，对吧？然后呢愤怒了，那这辈子也成不了事情，对不对？所以要做点事就得要有点决心，要有点毅力，要有点胆量，对吧？
是这样的。这个胆量来自于你对这个价格和价值的把握。对，如果你没有价格价值在这里放着的话，你胆量进去，那就老虎了。那胆量要没有价值，所以唐先生这个底，如果说你不知道底在哪里，实际上价值投资当中，这个把这个。那个 Intelligent Invest 那本书说得很清楚，对，实际上中间有两个东西是最重要的，第一个呢是 Margin of Safety，因为 Margin of Safety 这个东西呢就是一个价值和价格的比较，它中间的中间的这个差距，你比如说它现在的价格比它的价值低得多，那么中间的差距呢就是你的利润，将长期来讲， 对，那么如果说这个 margin of safety 它就是个零，也就是说它就是个破产股，那你的说句实在话，你最后就是这样的，对吧？对对对，所以你没有 margin 了，那就对这个。那我跟你讲啊，我们可以好好想想，计划一下，我们就得有计划，我们在固定的时间，对吧？来谈谈。对，下个周呢这样吧，我们都有下一周呢，我们思考。那么下一周周末的时候，我们再谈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计划必须得。不是，今天谈这个，明天谈那个，我们要有个详细的计划，对吧？对，然后呢？就是今天是谈金融企业家，明天谈这个是高科技哪个企业家，是吧？对。就是谈，然后呢谈这个投资专家，哪些投资高手。是吧？但我们一个原则就是谈这些领袖人物。对，因为只有领袖人物才是最吸引人的。对吧？对对对对对。有一句话叫在伟人的觉悟声中，我们听到了历史隆隆的雷声。对的，知道这个像历史像打雷一样，只有像埃隆·马斯克像这些领袖人物呢，那么他才能够激起这些年轻人的这种气氛，你知道？对对对，那是。所以我们就每谈哪一个，你比如说这个金融界的这些领袖人物 ，index 的领袖人物，对，这个各个分析的领袖人物谈一下就行，对吧？好，所以呢，这个是可以。我们回家想想，现在呢，我们现在是慢慢的走到这个路上来了，对吧？就是想在一块来了，对吧？对啊，因为我最近也在研究这个东西，开始呢，从下面开始什么股票分析啊，那些忽悠的人，然后走着呢，那些讲知识的人，然后再讲到我们讲的这些投资的这个高手，这个领袖人物啊，我们下次就是准备好，对吧？然后谈这两次以后，实际上我们不用做的，因为什么呢？你准备好是怎么准备的？第一，他的书籍你得知道，是吧？对呀。第二，他的视频，你那些谈话节目你得去看去。对。那这样的话呢，看那些东西呢，恐怕也得需要两三天的时间，因为你要抓出里面的这个东西来，对吧？对。所以然后呢，我们还得列好一个提纲，你不知道怎么开场。不，你现在讲哪什么东西呢？就是你现在就是计划好。我知道你讲哪些东西，你比如说我讲哪些东西。然后呢，或者是我问什么东西，或者是你讲什么东西，这就像访谈这种节目呗。对，当然有一段时间我们最后呢，这种录综里面呢，当然我们还可以让他们提问嘛。对，下半个小时让他们提问，对吧？对对对对，这不就很好？开个头，每个人讲个5分钟、10分钟就够了，然后就提问多一点，对吧？对啊，因为你讲太多了，人家累啊。不是啊，你要讲这个人物，要真要讲到策略这一方面，你就是时间比较长。你关键问题是你讲到他的核心的地方去，他们自己就会去看他，对吧？你太强的话，你太强的话，这样你谁谈谈？这样我们有一个 list， 就是第一步讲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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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吧？然后你也想你想想，你有一个 list， 我也写个 list， 最后我们两个 list 呢，那么形成一个 list， 对吧？对对。然后呢，我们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观点，然后呢就 对吧？不同的经历来分析这些问题，好不好？然后我们就试试，然后我们就再一个呢就是挑战。然后呢，每天呢就是说。假如比方说，每天太频繁了，不是没有那么多时间了。你星期一不是平时讲的话呢，就是3-5分钟，
假如比方说现在有突发消息，有一个好股票要买了，同志们冲上去。这种那个我对那东西不感兴趣，那东西太容易犯错误了。所以就是说这种事情，我那些很容易犯错误。这个人的是唐先生，人的声誉建立起来很重要。对，这个一旦声誉破坏了，我是就是讲唐先生，你现在你就有体会了。一旦一个人的声誉，这个信任，大家对你的信任产生怀疑的时候，对，你再想把这个信誉建起来，那是太难了。唐先生，我实事求是讲，太难。嗯，所以这我是不会去做那样，你去当场买路，当场挣钱，这种事我不会去做的。我这个两三个月他都看得见，这帮人他都在这里挣着钱，那我为什么不做这种事呢？我做那也是没什么意思，他赔了钱他就怨你，就和你打仗，现在你还没打完呢，你还在做那些事情，没意义的，真的没有意义。嗯，好。嗯，所以这个一旦一个人赔了钱他就上火，他就想怨你了，你知道吧？对，是吧？我们不做那种事情，做那事情。我们稳点做，是吧？对，你稳重一点嘛，你就把自己说句不客气的，就是一个大家风度嘛。那说句说，你为什么弄着和那些小吹的是和那些小交易员就放到他那个档次上去的？那就太大太水平太低了，那就不可能了。好，对。对，不做那些小事、啊、本身和他的竞争就不是一个级别的，要宏观的来讲，你和他竞争去干嘛？对对，是吧？嗯，好，是吧？那我们现在这样，下个星期再都准备准备，然后再聊聊。好好好，这一期就不要放了，这是我们谈工作的事、啊、这是好玩的事情、嗯、我们没谈什么工作嘛、啊、对，就是人家也知道你在干什么，也挺好嘛。不是你进，就像个广告，你进好，那就不放了，没事，好吧。嗯，我们到正儿八经的穿着西装什么东西，你那到那个时候你放上去，现在你看这个样子，我看看你也挺好的、啊、这样。好，是是，嗯，这个要那也是对别人的一种尊重。当你穿的好的，对吧？然后呢，谈话很正规、很正统，那么你的客户也会，他也会是，你必须要对别人尊重嘛，对吧？好，当你这个。那现在这样吧，我们先准备啊。嗯，好 ，OK， 好，嗯，好。